Hello， 大家好，这是最可爱的 VTuber 水燕。今天要给大家带来影片呢是 13.6 的更新情报。 13.6 究竟更新了什么？今天就跟着水鱼一起来看一下吧。影片开始前，如果还没订阅水的频道，也不妨动动你的小手订阅一下哟。一新角色天空神超级宙斯，射程480，价格4950，对天使恶魔敌人耐打，75%使天使恶魔敌人缓速 3.6 秒，猎波反射，是圣魔大战的新超级。名字有宙斯，而外形也跟宙斯类似，就连数值都一样。同样的 KB， 移动速度、射程以及攻击频率，血量略高于原版宙斯，攻击略低。不过在能力上，超级宙斯大胜，双属性的能力以及3秒的缓速，最主要还有猎波反射。目前全猫战有猎波反射的只有四阶之田，现在又加上宙斯，让宙斯的独特性非常的高，打恶魔能坦能缓速又能反击，还算是一只不错的角色。猫咪吉甲龙，射程350，价格4200，三连起攻击，对天使敌人超大伤害，远方范围攻击，召唤精灵打飞无效。目前超级猎豹弹的新超级，目前二阶看上去比较普通一点，纯输出定位，还有一只精灵可以帮忙打击退。重点这只精灵还是恐龙，超级可爱。虽然射程350，但资源可触发到700 DPS， 对属性有16000，算是一只有点强度，但目前还不算多的超级。期待能像爆弹系列一样，三阶迎来大变化吧。贝壳猫，射程100，价格330，对黑色、红色敌人耐打，超兽特效打飞无效，是个量产型的坦克，34等，对属性52的血量，还有超兽特效跟打飞无效，算是相当不错的量产坦了。不过本身的再生产时间6.2秒，有点偏长，建议搭配研究力使用。还有满博鱼合作的两只新角色，沙丁鱼跟鱿鱼。二新三阶水母猫，通关绝古王妃获得，射程提升、跑速提升、波动提升。三阶后虽然没有提升数值，但各方面的提升确确实实的加强了水母猫，容错率更高，触击点更远，让水母猫强度提升了。耶稣大力士三阶变成对古代种，缓速无效，诅咒无效，进化条件不难。若是刚进入真传的玩家，耶稣大力士会非常强。50等，对古代种血量32万，攻击36万，超夸张的数据。缺点是跑速慢，射程短，单体攻击。尼罗魔身，射程275，价格1485，三连击攻击，对不死敌人超大伤害，终结不死，全方位攻击，是圣魔大战的极稀有角色。进化只需要3个紫色猫薄荷，对千骑的玩家来说，攻略不死关卡会多一个不错的选择。冰精灵，射程350，价格3630，三连击攻击，对一星不死敌人耐打。冰缓速，一星不死敌人 7.2 秒，终结不死，超神秘特效必定破盾，全方位攻击，缓速传送毒击无效。三阶的数值提升非常多，尤其血量，这让冰精灵的生存能力大幅提升。50等，对属性的血量59万，相比二阶的37万比相差了20万，非常的多。控场也更加稳定，最重要的是还有毒击无效，面对不死燕子或者巨大企鹅时都可以做到不错的效用，算是得到了一个还不错的加强。三新四阶天柱 Z 红准鹰，射程420，价格4200，对钢铁敌人超耐打，必定缓速钢铁敌人 4.3 秒，必定降攻钢铁敌人 4.3 秒，8%几率暴击，全方位攻击，缓速降攻无效。详细的介绍可以点开右上角的资讯栏。简单来说呢，对面钢铁敌人多了一个具有超耐打、会缓速、会降攻、暴击，还可以秒杀几乎所有钢铁敌人，还可以帮自家队友加暴击的存在。我是钢铁敌人，我可能先自己了结自己了。四新本能超本能角龙皇帝格拉迪欧斯，本能解放为小波动追加，时间存活追加，价格减少，基本体力提升，基本攻击力提升，基本数值点满之后非常高，30等有14万的血量，价格减少点满也减轻很多钱包的压力。但最重要的小波动点满只有 50%， 虽然可以远距离进行控场，但只有 50% 配上角龙9秒多的攻屏非常难触发，本能没有说很强，超强战队警戒用。本能解放为对红色追加，诅咒时间追加，暂停耐性，基本体力提升，基本攻击力提升。金太郎的本能也有点可惜，虽然增加红色，但红色需要诅咒的并不多，缓速跟诅咒也都只有 50%， 虽然可以三段触发，但金太郎整体上来说还是偏向输出，所以本能也并没有强化太多。G
居、瑞之神、加内萨，超本能解放为攻击间隔缩短，波动无效，暂停无效。超本能最大的价值就在攻击间隔缩短，在60等满本增攻的时候 DPS 高达26000，比黑卡还要高，单下伤害高达19000，是真正的一拳超人。并且象神的优势就在不需要看属性，很多关卡都可以上场，是个非常简单暴力、泛用度及强度兼具的角色。五星敌人恶魔燕子，属性为恶魔以及超先者，必定击退，必定发射雷波3小波动，继承了燕子凡人特性，增加击退跟小波动，可以在打到我方的同时触发，非常非常的麻烦。就到这边了，不知道这部影片是否有帮助到各位，如果帮助到各位的话，也不妨分享给身边有玩猫战的朋友哦。喜欢的话也不要忘了给 Shoyu 大大赞，下次做更多角色介绍。明天的话我还在留区提出每周的直播猫战，不要错过直播的话也不妨开小铃铛哦。我是 Shoyu， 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